腌整根的黄瓜怎么才能够腌得又脆又绿，不容易烂，放的时间还长。我爸奶奶用40年腌黄瓜的配方分享给大家。市场上这样的小黄瓜选上5斤，撒入200克盐拌至均匀，用重物压上，杀水2天。杀好水的黄瓜用手捏起来也不会断，这样的黄瓜腌好后更加的爽脆。接着咱们要多清洗几遍，洗完后放入箩筐中控干水分，放入盆中开始腌制。加4两蒜末，1两辣椒粉，25克白胡椒粉，1两味精，25克高度白酒，4两白糖，1两辣椒片，25克白醋，半斤陈醋。接着我们把它拌至均匀，腌制3天左右，好吃又下饭的酸脆黄瓜就做好了。这个小黄瓜它会越腌越入味，喜欢的也可以多做一些，放多长时间都不会坏。